各式各样的商品店，商品整个大学就是被这样商品包商店包围着，咖啡店啊，什么快时尚餐店啊，你看他们图书馆那一排也都是，所有东西都是这样，然后再配合上那个师大夜市，可是我们没有看到一家像样的那个书店。以前有一家政大书店都被关门了，因为没人进去，所以你可以看到师大的学生的气质有多差。你常常去师大夜市的话，你就是很怀疑这些师大学生的气质是不是这些师大的学生是不是还没有高中还没有毕业那样子。所以这整个那个然后他们现在又跑去搞文化创意产业，最近这样在国家剧院演那个陈澄波那个真的是很恐怖的一出戏。我看完以后，我真觉得对台湾未来的文化前途只有就说三个字，就是叫不可能。现在台湾最重要的是，让我们都觉得没有一件事情是可能的。到底是可能？只有一个可能是马英九可能当选台湾就是可以可能当选总统。大概只有这种可能，其实我们没有任何一种可能的，有什么可能啊？所以我们现在就觉得，我们现在看还有我们在看法务部作为一个全国最高的那个法务机构，他竟然可以可以讲说可以无耻到这种地步。他自己在法务大那个司法大厦上面盖了一个，我相信是像全台北是蛮大的一个违章建筑，整个那个屋顶上面是一个违章，它是古迹耶，它是被古迹被维护，要是不是古迹的话，它那个司法大厦早就被铲掉了。它是古迹，它上面盖了一个一模一样的颜色、一样的色调的一个违章建筑。好，这个东西说它不要脸的话，也许说它无耻的话，也许那个力量还不够。那我们来看它用了什么方法来对华光社区。第一个最重要、最可怕的，它是用划分。我眼睁睁看着它的策略到底是怎么样。我看到它。看不到财团在这里面做什么活动，做什么东西，可是我一看到华务在里面用了那样子一个非常恶劣的划分法区分法那我就这样子，你就可以知道原来国民党他到了台湾以后，他统治台湾的最大的那个一个手段呢，就是用这种方式。他先分合法不合法违章建筑他用了，然后他先把在职的在六月底以前全部都破圈掉，然后再来在合法的，他在在明年二月底以前他发钱走人然后就剩下不合法的违章的。不合法违章他在这段时间不断用恐吓、用威胁的方式对不合法说，你再不搬的话我就要派人来执行，让你强迫迁离。那违章的话我就诉讼，你要赔多少钱，威胁赔钱，这种那有的人受不了就跑掉了。现在违法合法的二月底走了一圈，这华光社区更空了一大半了，就剩下这些不合法跟违章的，那真的是已经就是奄奄一息了。到现在的话，你还去行政院抗议，我觉得是无效的，而应该是在当地来扎营，就要抗议，每天抗议，每天抗议，每天抗议。那我觉得违章建筑、违章建筑我不再做这方面的研究，可是华光社区的违章建筑，它有很多是跟整个在现代化的台湾现代化的过程里面呢，比如说开始建立了一个接受了日本人的台北刑务所，建立一个台北监狱。那台北监狱可以说是监狱，可以说是一个很大很可以对一个统治、对一个管理社会的管理是很重要的一个机构。那这样一个机构之下，他的当时候国民党到来的时候，其实是没有什么规划，也就没有什么钱，没有什么经费可以盖那么多宿舍，所以普遍都进入了这个日本的宿舍。然后有更多的，然后慢慢的编制多了，或者是编制多了，然后有些人他没办法有一个正式的一个房舍可以住，然后就在空地上面搭了一个宿舍，可他人还是列级在台北监狱里面或者看守所里面。那这样子的话就挤待下去，那他就变成了一个所谓的违章建筑。也就是说，在这样一个，我们可以看到这整个在这个现代化过程中一种地理政治的一种遗迹，它从发生到铲除都有它一个历史的因素。他现在为什么要铲除？现在为什么要把这些东西铲除？那个时候为什么会要管理这个？要把那个台北监狱巩固下来
搞了那么多人进去工作，怎么等等的，这个都有它的一个必然发展的一个东西。那这个过程里面，我觉得最可恶的是，电影院整个已经不需要这些东西的时候，他就把它说你们是不合法的啊，你们给我滚蛋啊！他什么都不管，不管这几代人住在这里，这是我觉得最可恶、最可恶的啊。然后那个。再来呢，就是我刚刚前面讲的，他完全不把这个公开化，不把这个国民党做事情啊，向来是不公开的啊，向来不公开的。就是他很多，他即使公布一个什么台北艺术大学的校长，他也不公开的；公布一个国家剧院的什么两剧院主任，他也不公开的；文件会主任，他也不公开的。他啪一下命令就出来了，全世界除了共产国家之外，没有一个国家是说他管文化的文化机关的那个整个的带领那个主事者或者行政首长，不叫行政长，那个管理者那个领导人，他是一个那么的官僚的，那么是隶属于那个党派之下的，没有，只有台湾的国民党是这样子做的啊，这非常非常恐怖的。然后所以他自然有权利把这些名单的藏起来，要的时候他就公布出来，就是他了，就是黄碧端了，就是盛世仁的，你们不要啰嗦，就是他了。然后搞得这个密室政治在华尔街同样的在重演啊。然后我当然前面也谈到了一个被政治绑架啊，蓝色的民意代表一直在这里啊活动，就是我要帮你们讲，就是刚刚杨总干事讲的，就是那个叫什么那个李庆什么玩意儿。啊，那个女骗子叫什么？李庆安啊，那个非常非常的江湖术士的。然后他那个，然后现在又何尝不是呢？何尝你们现在那么依赖的啊？你现在那么那个信任的，我这样讲，你们不要认为我是民进党，我一点都不是民进党。可是我觉得事实就是这样子，都在骗，然后大家都依赖他，最终所有东西都回到。零点，回到零点，这就是扫地出门的时候了啊！所以我在有一次座谈会里面来讲，我说我是对华光社区是没有感情的啊。那很多人他们就会讲说啊，你怎么这么讲？我对很有感情，因为我小孩在这边长大，因为这我都知道。你说你这样一讲感情就输掉了，我讲所有的执政者，所有国家的执政，他最不在意的就是他最不怕就是你跟他讲感情刮干净，他是最不怕的啊，他最不怕。你要就是要把他的打十二打七，所以这个七寸在哪里？我刚刚讲的这些东西不晓得是不是七寸，可是我讲得很拉扎。可是基本上我觉得华光社区的居民将来在所剩无几的这几个月里面，要集中火力，要把这些东西一一的公布出来，一一的作为论坛里面，作为那个民意里面很重要的诉求。你告诉我华光社区到底未来是什么样子，我们有权利知道。我们在这边这块独立石林一掀，我们几代的，我们两三代的记忆在这里，这是为什么？我不能问这东西，理直气壮要出来啊。对，不要看到国民党就软了，看到国民党就以为啊，天皇老子以为哎呀，我也是国民党的，我也是老兵，我也是什么，国民党应该帮我忙的。不会的，国民党会帮民进党的财团的忙，不会帮国民党的老兵的忙，我敢这样保证你。